谢欣颖误触男人禁地，李国毅其反应。谢欣颖左误触男人禁地，李国毅其反应。图台视提供。2018年3月17日，艺人李国毅、谢欣颖参加18日播出的台视《台湾名人堂》，两人身为爱奇艺戏剧《1006》的房客主要演员，分别首次尝试律师与记者的角色。剧中有一场谢欣颖误触李国毅禁地的戏，他大方表示，因为对手是谢欣颖，所以让我很安心去呈现正常男人会有的反应。不同于李国毅的坦然，谢欣颖笑说，那场戏我就是疯狂笑场。谢欣颖提到那场亲密戏，表示因为当时躺在李国毅胸膛上，他为配合剧情会发出一些很诡异的声音，让谢欣颖害羞地说，因为靠很近，听得太清楚才忍不住笑场。除此之外，面对动辄数页的台词，敬业的李国毅在家猛背剧本，一度让妈妈误以为他中邪了。他解释说，我不喜欢耽误大家时间，我是会给自己很大压力的人，两个礼拜前就会在家里准备好，到现场也是不断念念有词，像发疯的一样。李国毅、谢欣颖身为1006的房客主要演员。图台视提供。2018年3月17日，饰演记者的谢欣颖则爽朗坦诚，我的口条不好，所以那阵子一起床就是不停地看新闻，希望能够更加投入到角色里。他也感性表示，对于当明星这件事还不适应，以前只知道演员就是把戏演好，但现在不只是要把戏演好，还要给社会大众好的观感，不能有任何瑕疵，就像十全十美的明星。这点让个性大喇喇的谢欣颖直呼，我到现在还不是很能理解。